大家注意看，这是年夜饭的餐桌上很火的一道菜，外面饭店卖88，过年坐上一盘，不管是大人还是孩子都特别喜欢吃。准备一块外脊肉，切成小长条，加盐和胡椒粉，去腥的料酒，把肉抓匀入个底味，打上一颗顺产的笨鸡蛋，一大勺玉米淀粉，适量的清水，尽量抓得干一点，最后加食用油封住水分，这才是酥脆的关键。油温六成热，把肉条下锅炸。每天都很用心的更新简单的年夜饭，还没能得到您的小红心，最近这视频真的老惨了，今天就给点一个吧，拜托大家了。全部炸至定型，捞出来，油温升高复炸一遍，才是酥脆的关键。把肉条炸得金黄酥脆就好了。锅留底油，放入一包大厨调制好的糖醋汁。过年做糖醋菜，再也不用担心掌握不好糖醋比例了。做糖醋排骨、大虾啥的都特别好吃。把糖醋汁熬至浓稠了，把肉条下锅，快速的翻炒均匀即可。是不是非常简单？酸酸甜甜的，特别好吃。快过年了，你也试试吧。